你就是你不说了，我真的。你现在说好了吗？你现在说好了吗？你再给我抬什么杠？这是我们公众的上班时间，是你自己的时间吗？我真的没说话。你坑了！我说，哎，我坑我就说话了。你坑不能说话吗？你坑不能说话。坑还坑不能说话，你问了人家坑不能说话吗？坑说话吗？你发出的不是对话，是挑衅。我说那我你说哪里在？你说哪里？你是挑衅。老师，你上课吧。我不上，我不上啊！不上。你跟他没上。我不同意。我不是你老师，从今天开始断绝师生关系。0分，音乐0分，山东省体育教育网，你当时不要来0分。学不学我没有你这样的学生，你不服从我的管教，你不服从我的管理，你不服从我的教学，我还有对你的教育是无效的。我已经对你的教育是无效的了。我不是你的老师，你不是我的学生，你不需要跟我对话。这一辈子我没有你这个学生，我不知道你是谁，我也不知道你叫什么。那你就上课。闭嘴！我上课不上课与你有关系吗？我的意思是你。我让你去命令我、指挥我、提醒我吗？没有啊。没有，你提醒我干什么？你没有这个资格，你不是我的学生，你没这个资格提醒我。我说了，我有年龄这样的学生，我真是恶心乏味。就你这么态度，能学到真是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